为了打破星座偏见，为了增强彼此的了解，守护世界和平。我觉得今天的星座就是蔡徐坤、炎亚纶、赵天宇、沈月、黎彤、Justin、胡锡泽、关宏、郑业成、黄鹤棣、好妹妹、郭麒麟、周瑞、李鼎浩、孔道大叔、南靖康。灵魂吸引你的星座是天蝎座、狮子座，那必须爱狮子座、摩羯座、双鱼座，我就是双鱼座啊，处女座、处女座、天秤座、射手座，我每个星座都很爱。最想搞定的星座是摩羯、双鱼座、处女座、处女座、处女座，任何事情都追求得很完美，然后又很洁癖。白羊，其实我挺想搞定天蝎座的、摩羯座、巨蟹座，我个人觉得没有一个星座是我搞不定的。最想让他消失的星座是，那还是双鱼座。双鱼座，你想杀的也是狮子座、大摩羯、天蝎座、巨蟹座、处女座、处女座、处女座，恭喜你，处女座吧，可以只留处女座吗？要怼回去吗？我不是很会怼。他怼回去，我目前就这个状况，太苦了吧？怎么会这样啊？行了，就不错了。爱你才这么做呢。谁写的？谁写的？谁写的？他不喜欢你也不会想要撩你，你放心。太作。喂喂，这就是在狮子座眼里，他的人都是完美的，都是完美的，容不得其他人来说。没有觉得哪哪都好了，也还不错。其实我就是个艺术品，也好恶心。别人一说赵天宇粉丝叫什么，叫爸爸。女儿看看爸爸吧。你主动一点，我们就会有故事，说不定还会有孩子。这地方饿了，饿了，饿了，饿了。Yep。Yep, yep, yep. 我不知道哦。爱我你就亲亲我，爱我你就抱抱我，所以我觉得大家应该不舍得骂我，骂我，不然别说话。我同意。哎，为什么都那么准啊？我以前以为星座都是谬论，为什么都挺准的？哦，这我是爱情的，我是鸡是吗？你的鸡好小。我的天哪！好。想对自己未来女友说什么？嘿嘿嘿，好运来呀，好运来！我打给弄了，那我今天就跟他尬上了，我就打到他接为止。这个妆容没有什么重点，纯粹就是你惩罚他。人家很讨厌你了，红红不要了。我天哪！我喜欢你，它不会像太阳一样遥远。不会像四季一样容易变化。起床了，起床了，太阳都晒屁股了。早啊，起床了吗？要不要我们一块去吃早餐？看看几点了，怎么还不睡觉？还不是因为你休息不好，我会心疼。